今天跨年夜吃香香的土鸡，哇，炒得焦黄焦黄的，再放水一熬，就会金黄金黄的汤汁。哇哦！看看真正的土鸡都没有放油哦，一滴油都没放，然后自己熬出来的油都这么多。金黄金黄的，整栋楼都是香的，只放了花椒，还有生姜，还有姜黄。土鸡炒四季豆，炒生菜，葱爆豆腐。今天的晚餐。